党庆117周年，总统马英九率领党内一级主管向国父铜像致意。场内庄严肃穆，不过总统现身，两旁夹道的路客争相目睹，炒热了气氛。马英九大帅，路客有样学样，跟着唠台语寒冬赛，还一手拿相机，另一手抢着马总统握手。路客热情却让随扈绷紧神经。新党过，新党过，对。你是不是说他2012在选上？喜欢呀，是呀，喜欢喜欢。动算什么意思？陆克也摸不着头绪，只是能够这么近距离看到台湾总统，感受选举热，也成了陆克来台观光的特别经验。三立新闻花正生、蔡继云台北报道。